这个垃圾桶呢是一个客户买的，他呢在闲鱼上淘了一个垃圾桶，然后呢自己升 CPU， 结果呢把它升不亮了。客户说呢是有咚的一声，但是不显示。那先给他测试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这个现象。咚的一声有开机的声音，但是呢屏幕上就是不显示。现在呢把它拆开看一下，这个垃圾桶呢一张显卡应该也是会亮的。现在呢把这个显卡先给它拿掉。这个显卡呢应该是拿掉也可以点亮的。这个机器原来是好的，客户呢他只是说拆机换 CPU 的时候给它换不亮，很有可能是里面它动到哪里了。现在呢先把这张显卡拿掉，再测一下，如果说还是不显的话呢，就要把它整机拆开给它检查一下。把这个显卡拿掉之后重新设一下，这个位置呢给它贴个磁铁，不贴个磁铁的话它是不会开机的。这里有一个开关，盒子罩上去的时候呢，正好这边有个磁铁，有声音的，有声音呢还是不显。把它拆开看一下，是不是这张主显卡出问题？主显卡出问题的话呢是不会显的。这显卡上没有看到什么明显的碰到的地方。它呢反正要换 CPU， 就把它全部给拆开，把它的 CPU 给它装进去，顺便呢再检查一下里面。是一个服务器的 CPU， 这是它原来的，是 15-1650V2， 这个是要换上去的 15-2697V2。现在呢开始把它的 CPU 装上去。现在呢插上 HDMI 信号线，给它开机。它有咚的一声，但是就是不显，屏幕上没有任何显示。基本上可以判定呢，就是这个主显卡出问题了。之前呢也把这个显卡给它拿掉过了，把这张显卡不带硬盘这张显卡拿掉过，一样的也是不显。那现在呢就先测一下它显卡的工作条件。12伏有， 3.3 伏也是正常的，这个是5伏应该是，这5伏没有，然后这个也没有，这几个刚刚测的都是没有的，跟示波器的测也是一样。这样就给它关机，在通电的时候再给它测一下。通电开机，这个5伏跳几下，一直在跳。5伏是有，但是它闪几下就没了。再看一下其他的电压，应该是哪个电压保护了引起的它起不来。再测一下这个吧，也是在跳，但是这个跳的幅度很小，像是没有起来一样。再看一下这个，这个也跳，但是这个跳的幅度很大，这个电压应该是正常的。再看一下，看一下它有没有起震就知道了。
这个有起震，这个波形，这个电压是正常的。再测一下这个，还是要断电再通电，因为它保护了就没有了，断电之后才会有。这个也有起震，也是正常的起震的。那再测一下这边的电压，这个应该是个1.8伏，1.8伏也是正常的，跳起来。再测一下这个，这个应该是个0.8伏，也是有，也是跳着正常的。看一下它有没有起震，这个有起震，这个也是起震的。那再测一下主供电，主供电有，也跳了一下，主供电也有起震，主供电电压也是正常的，那就是这一个不正常。那看一下它起不起震吧，这个没有起震，它只是一个点往上跳，电压的幅度呢也不正常。这个是这边两个显卡是一样的，这个应该是1伏左右。那这个第一个幅度不行，幅度不够，第二呢是它不起震，问题呢就应该出现在这个电压上。那现在呢就把这个板子给它拆了，看一下这个电压是不是它拆的时候碰到什么东西了，把这个显卡板给它拆掉，主要是修这个供电这部分。这个供电是这个位置，这个芯片，先把这个芯片给它换掉吧，把这个供电芯片给它换掉试一下。已经吹下来了，看着呢都是挺好的。现在再给它装个芯片上去，芯片呢已经换好也清理干净了，再给它装起来试一下。装起来了，再试一下，还是这个电压，还是没起来，就是这个电压引起的，所有电压起不来，那还是有问题，看来不是芯片的问题。这个地方看来要仔细检查一下了，不是芯片的问题，那就是小东西坏了。这个电阻是0欧的，正常。这个大的应该也是个保险电阻，12欧应该是正常。2R2，这个也是正常的。好像看到问题了，就在这里，放大一点。这个电阻的问题看到了，这个电阻呢不仔细看还看不到，这个电阻断掉了，这里这个电阻已经断掉了，这里呢有条裂缝，应该是它之前拆的时候给撞掉的，撞到这个地方了，把这个电阻给它撞坏了，给它脱掉看一下，很明显这个电阻已经裂掉了，已经坏了，应该就是这个电阻引起的，但是这个电阻是多大的呢？那就不知道了。不过呢没关系，它还有一张显卡，我可以呢把另外一张显卡给它拆了，测一下它的阻值。这两个电压应该是一样的，那么阻值呢应该也是一样的，只是说显卡虽然不一样，但是呢大致是差不多的，可以参考一下这个显卡上的电阻阻值，要不然这个还不能乱装，装了之后呢有一些是分压电阻，装错了呢会烧东西，电压高了之后把显卡板烧了，那就得不偿失了。把这个显卡先拆了，参考这个显卡上面的装一个。这两个显卡还真差不多，就是这个位置的一个电阻，这边呢也是有一个。现在呢先看一下这个显卡上面的这个电阻是多大的，然后呢找一个给这边补到这边来。这个位置呢跟主显卡的位置是一样的，
那电阻的阻值应该也是一样的。我现在呢就把这个电阻给它移开，测一下它的阻值，已经移开了一个角。这个电阻呢是 3K 的，3K。现在呢就找一个一样的电阻，给它装到另外一个板子上。这个电阻还不是特别好找，找到了。这个 3K 电阻还真是不好找。这是一个 3K 的 2.99 是一个 3K 的。现在把这个电阻给它补上去。电阻已经换好了，现在再给它装到机壳里试一下。但愿这次能依次点亮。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看看它能不能点亮。怎么还没反应？我先看看这个电压起来没有。这个电压已经起来了，主显卡上的电压都已经起来了，就是这里问题，应该要已经亮了呀。亮了，等的时间久，那这个显卡呢就已经修好了。锁住。现在通电给它测一下，进入外接系统给它测一下。外接系统里面呢有很多测试软件，给它跑一下显卡测试。从这里看到呢，它的2张显卡都已经认到了，测试也是没有问题，温度也都正常。那这样呢，这机器就算是修复了。Mac Pro 这张显卡呢，虽然它已经是13年的机器了，但是这个显卡的价格特别高，显卡的价格在3000以上，即使去交换的话呢，也在2000以上。那这样的话，把这个显卡修好，基本上可以省下来一大笔钱。